诶，那其实我已经，大家给我忙一下，很久没有剪我头发了。Hello，算了，OK。那其实我做这个影片也是没什么东西啦，就是讲一下我之前就讲过我去铁打嘛，其实我不是去铁打，铁打是把你的骨，就是很像你的骨本来是正常的位置，但是因为某一些事情发生而让你的骨移位，然后你要去铁打，那个叫铁打。但是我这个不算是铁打，就是很是肌肉按摩，我不懂，应该是肌肉按摩或者是你鸡鸡按摩也可以啊。我去那里弄我的筋，我以为是铁打，但其实不是。所以等一下你们要看的影片，其实就是我去按摩，不是铁打的一个影片。所以你们现在看到我这个时候，其实是已经康复了的我的筋。大家都应该知道我都有去打工，对吧？所以我打工这个时间你们不要想我。所以现在用的拍摄器材最多也只能用我现在用着的这个 camera 拍的画质没有这样好，没有这样美，有那种像电波这样的东西在这里，但是我尽量可以的话就买一个相机，因为大家看之前那些上 vlog 我是用 GoPro 拍，我那时候用 GoPro 拍我是那种没有胆量去拍，就是一提高了讲一下我讲完了啊，我就放下来了，所以你们看到过程是可能从下面看到我上面去，一用那种相机一样的拿着，其实这种我不会太胆小，作为 YouTuber 嘛，你要有那种胆量去拍。不是想说哦，我怕我就不敢拍。其实你要当 YouTuber， 你最主要也是要克服你的尴尬感的。那大家可以继续看我影片啦。哎，算了，看完了就算了。打扰我，我要做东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荣航。那现在已经是8:12，我要去铁打。本来想说是明天去铁打，那你知道？哎呀，反正现在有时间，希望没有关店，不如去铁打一下啦。喂，关掉啊！现在要去我家附近的那里去铁打一下我的骨，希望是没有事情啊，但突然间嘎一下就现在走啊！现在已经到了，去铁打一下，很痛哦，这个。什么事？因为我这里我睡觉醒来的时候，就开始这里痛了，这边痛啊，就不能转头歪掉啊，不能转去右边。哦，进来。第一次这样打还是很久了？第一次。第一次啊。什么血型？那你转看看。你现在头是转这边有问题的啊？转去右边。转去右边会痛。现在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就是除了颈的问题。没有。你晚上容易饿吗？有时候会容易饿。要记录啊，不是吧？第一次看，哎呦，赚钱吗？你的还没有啊？啊？没有。你有多少订阅啊？有没有100千啊？刚开始啊。刚开始啊。有要怎么什么direction啊？他都不懂。嘿，过来。脸向下。支持啊。放松。这边右脚吧。骨架打一打，会痛啊。这个叫 AMCP 啊，这个打法是你的脚长短不一样。哪一只脚比较难抬？左边这个。怎样好一点？好一点。啊？好一点。好一点啊。你有没有去拍它的那个甘蔗啊？这个是 Big Data 的一个。它的问题是在这边呢，也是右边嘛，对不对？不能转嘛，对。这边不是因为这边问题是脚的问题弄到上面了。脚的。痛吗？我这边给我3岁嘛。3岁嘛。他买那个多少钱？多少美金30-40多，大概200多马币。OK 了，是啊，对。给你头转对，你
你转这边的时候是这里痛还是哪个点痛？这边。还有嘞？在这里。可以转比较多啊。可以转比较多。哎呀，我要刮痧啊，这边放点油，刮，有点点痛。是刮痧油。哈哈，哦，可以啊。可以。这个，是的。这个，还是？哎，这个呢？这个呢？啊，就这个了哈。嗯。那刚刚已经做铁打，有点痛啊，但是这个事情还是比之前还要很多。嗨，喵喵，喵，喵，走啦，拜拜。哦，我颈还是很痛。咱们回家再见吧。哇，终于回到家了，现在，哇，还是有一点痛啊，在后面这里。那不要紧啊，因为病也不是快速的好的嘛，给他一点时间慢慢去复原呢。那好吧，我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在下面点赞、分享、订阅频道，也不要忘了订阅过后按旁边的小铃铛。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